民视夜市人生马上要进入第二代剧情，看李友慧、金大峰甲李小轩这三个自细汉就做伙佚佗的囡仔伴，因大汉了后到底会有啥物变？伫我人生上痛苦的时阵，友慧陪伴伫我的身躯边。就因为安尼，所以你就选择友慧。你食得出，对不？啥毋知你金大少爷，拄在食饭、拄久陪车，上介搞的哦，就是跑趴把妹。每暗8点，第二代将要轰动登场，请看民视夜市人生。